终于抵达苏凡纳布机场了。来到泰国自由行，一定要准备3张卡。要准备哪3张呢？今天就简单的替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当然是跟上网有关的咯。二楼的入境大厅一出来的右手边，你就会看见这家 TrueMove。他们有各种不同的上网资费，像我啊，每次都会选择泰铢299元的方案，8天内每天 4G 可以无限上网，超过 3GB 则会降速，里面还包含100泰铢的通话费。你只要把手机跟护照交给他们，他们就会自动帮你把 SIM 卡换好，超方便的。准备离开机场前往曼谷市区，首先会先经过很特别的湾区手扶梯，然后就可以抵达到 B1 的机场快线。机场快线也有储值卡，但是由于我们搭乘的次数并不多，所以建议买单程票就可以了。从2018年11月开始，机场快线的柜台只提供储值卡的加值服务，所以你必须要自己到购票机去买单程票。购买的方式也很简单，只要选择目的地跟购买的张数，然后付款就可以了。你们看看单程票的样子是不是跟台北捷运很像啊？准备搭乘机场快线。而机场快线和曼谷的主要两大捷运路线 MRT 跟 BTS 都有交汇，所以交通实在非常的方便。抵达机场快线马卡森站，准备换 MRT。 有些人认为搭乘 MRT 的机会很少，不愿意办储值卡，但有时假日人一多，要排队买票真的很麻烦，用储值卡可以省去不少时间哦。MRT 的储值卡依照年龄可以分为4种，一般成人使用的是蓝色卡片，第一次购买卡片的金额为泰铢180元，里面有手续费30元、押金50元跟储值金100元，你可以再多储值泰铢100元就非常够用咯。最后要介绍的是曼谷最发达的 BTS 系统，很多景点都要搭它才会到哦。而 BTS 购票机只接受投硬币，所以为了方便，当然要买储值卡咯。 BTS 储值卡又昵称为兔子卡，第一次购卡也是泰铢180元，里面包含手续费80跟储值金100元。我建议呢，最好储个300到500比较够一个星期使用，而且还能在便利商店购物使用哦。以上是我自己的使用心得，大家可以看看什么方案比较适合自己。那就和我一起搭 BTS 在曼谷大吃大喝吧，哈哈。